目前桂林所有的烧鸟路边摊全是智商税，这是我花了1个晚上狂吃4家鸡店得出的结论。就这么一个小小的夜市，竟然有4家卖烧鸟的摊子，这到底是个什么神奇玩意儿？首先第一家，价格是7块钱一串，要3串的话是19，反正跟日式沾边的东西，溢价都会高出很多，就不要考虑什么性价比了。烧鸟中的鸟指的就是鸡，所以也可以理解为烤鸡肉串。他家肉都是先煮熟了，再象征性的烤一下。细说不是胡说，这收智商税的意图有点太过明显了，点名批评一下。首先，鸡真是烤到了一个8、9成熟的状态，味道先不谈，真的别为了所谓的什么高级感，故意去做个半生不熟，特别是鸡内脏，安全隐患很大。吃的口感要脆不脆的，还有点血腥味。鸡翅看起来还算勉强过得去，但是多好吃肯定算不上，因为用的是甜口的酱汁，吃的有点像红烧鸡翅。京葱鸡腿肉，这个就纯纯的是一个白煮鸡腿肉了，挂了点烧鸟的汁，真的就是很敷衍的随便烤了一下，里面完全就是一个白味。京葱象征性的用喷枪上了个色，基本就是一个全生的状态，硬硬的，完全没有葱的甜味。旁边的苑总应该也是点了3串，只把肉吃了，葱没吃。第二家烧鸟店，该说不说，品种上就要丰富多了，氛围感也到位了，看起来还挺像那么回事的。烤法也不存在偷懒，稍微让我有点期待值了。这一盒7串41，鸡翅可以用好吃2个字来形容，外皮会有些焦化，吃起来会带点脆感，真的可以。鸡胗太大一块了，里面是没有任何味道的，只有表面那一层甜口的酱，但是吃着也不腥，就是让我心理上有点不适。鸡腿的话也是属于好吃的那一类，咸淡程度刚好，葱也烤软了，鸡腿也够嫩。翅尖也是好吃的，因为酱汁的含糖量挺高，吃着会有点焦糖味，口感是糯糯的。蹄灯就是鸡肚子里未出生的蛋，一般还会穿一些不固定的鸡内脏搭配在一起，这样的组合腥味是有的，但是不重，入口就是一个浓稠的爆汁感。就我个人而言，还是有点欣赏不了。第3家就有点东西了不？听说他家是最早开始做路边摊烧鸟的，单子也是排满了。讲道理，都吃路边摊了，也不应该讲究那么多，但是有些东西看见了，难免会让人有些膈应。4串23，京葱鸡腿跟上一家差不多，也是烤出来的。我怎么对出品要求这么低了？鸡肝一口下去，差点没把我送走。浓烈的腥味，再搭配上甜口的酱汁，我是真的差点哕出来了。人吃的话就不建议了，拿去钓小龙虾应该挺合适的。蹄灯还算勉强过得去，就是能不能别都穿鸡肝啊，真的好腥，尽量一口全部吃下去啊，用鸡肝的腥味去压住蛋的腥味，互相提纯了，属实是。最后这串彩椒鸡腿本来是不想讲了的，结果吃了一口发现是生的，好不好吃另说，你至少把东西给我做熟嘛。终于撑到最后一家了，他家是没有写价格的，这才是正确的打开方式嘛，烧烤吃客就该有这个态度。这一盒40，鸡胗这个大小就正合适了，脆感有，吃着也不腥。他家京葱鸡腿是目前分量最足的，给了有足足3块肉，感动了。依旧是一个甜口的烧鸟汁，皮的部分如果再烤焦一点，口感会更好。这是今天第3个提灯了，我是真的有点绷不住了。说白了，这就是一串很普通的鸡杂，硬是被吹得神乎其神。我到现在还搞不懂这软泡东西到底有什么好吃的。第一次吃鸡冠啊，口感是糯糯的，但是味道也是只停留在表面，建议烤香一点会更好吃。终于结束了，今天也是当了4回院总，不会再有第2次了。我拿这钱去吃羊肉串，它不香吗？